大家好，今天分享一下春季虎皮兰养护方法。虎皮兰属于怕涝不怕旱的类型，所以我们浇水要做到宁少勿多，宁干勿湿。现在正是春季，也是虎皮兰的生长期，我们要给虎皮兰多增加光照，叶片会更加的翠绿肥厚有光泽，也更容易爆小侧芽。春季也正适合给植物换盆土，如果你的虎皮兰盆土板结，现在正适合换土工作。一般的沙质土只要疏松透气就可以，注意平时不要向叶片喷水，很容易腐烂，会出现叶斑病。春季我们要给虎皮兰追试一试有机肥，我用的是这种发酵好的纯羊粪有机肥，肥性温和，肥力持久，只需一把埋在花土里即可，能让虎皮兰生长旺盛。最后总结一下注意事项，春季养虎皮兰要多增加光照，控制浇水，更换盆土，追施春肥。喜欢养花的朋友关注我，更多的养花知识每天与你分享。